饼皮铺满猪血糕皮蛋，撒上香菜和花生粉，这款香菜口味的披萨最近成为话题。但如果想自己做香菜料理，荷包恐怕要缩水。啊，反正100元就好了。一整篮香菜，以往只要10到20块就能买到一大把，现在称斤论两，甚至一斤市场价就要150元，让不少婆妈买不下手。现在一斤大概是200多块了。已经有跌了啦，之前还有到300多。料理配角香菜也涨价，农产批发价更明显，近两周价格每公斤275.7元，甚至更高来到318.8元，相较去年同期的71.4和44元相比，涨幅超过4倍。香菜是因为之前产区有下雨，那太阳一晒下去的话，香菜一定会变成黄黄的，不然就是烂掉，所以它的量会比较少。原来香菜要大量采收需要至少2个月以上，农粮署表示近期遇上暴雨影响这波收成，才会导致价格上涨，菜价贵民众很有感。应该是高丽菜吧，那时候还买25、28是吧，啊，今天就35了。菜贩解释，夏季高丽菜本来就会贵一些，还有因为天气炎热，番茄难种，也从原本的一斤40到50元涨到60元，都属于正常波动。产量少，价格容易上涨，香菜涨4倍，过了这波梅雨季，价格也会慢慢回稳。三十万林张光顺台报道。